只用一撮盐放进冰箱里，就能启动财富滚滚来的魔法力量。嗨，我是能量姐姐。在这里我们将会用古老智慧结合现代的能量法则，教你如何用最简单的方法就能清除负能量，启动财富滚滚来的魔法力量。今天我们将拆解为什么盐代表着古老而强大的财富能量。为什么把盐放进冰箱里呢？这是改变你金钱能量的秘密入口哦。还有我们会有一套可以让你立刻实践的招财盐仪式，让财富呢源源不绝的流进来。所以呢，请一定要留到最后，因为呢，我们还会做一些肯定句的冥想，启动你潜意识金钱的接收模式哦。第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又是盐呢？你知道其实我们真的很喜欢说盐了，已经很多集了。可是其实这真的在古罗马时代其实他们的士兵的这个出粮的薪水呢，就是 salary 就是盐。salary 对 salary 这个字 salary 其实就是从 salt 演变出来的就是以前他们做工了出粮，我们现在是拿钱，他们是拿盐。所以呢，盐它不只是调味料，它更是古代用来交换的财富象征。在灵性的这个领域当中其实盐呢，它象征着净化啦、防护啦，还有转化能量。所以它就像可以中和食物中的杂味那么样嘛，对吗？它也能和我们生活中累积的那个负能量综合掉，然后让我们呢的这个频率呢都回到正轨。当我们的能量场干净了，财富的流动也会变得更顺畅。而冰箱为什么放冰箱？因为冰箱其实它是家中呢它的能量最集中也最容易淤积的一个地方之一，因为它储存食物，对吗？它储存食物，而食物呢就是我们生命能量的这个来源，也代表着滋养和丰盛。但是冰箱里面的能量，你有时常收拾你的冰箱吗？没有断舍离我们每天说断舍离衣服啦，这个手机的这个相片你们有没有试过断舍离冰箱呢？真的没有。会不会想过，其实在冰箱常常都有过期的食物，酱油啦，今天要检查一下对，就是或者是菜啦、苹果啦之类的，有时你没有拿来清除一下，或者是已经有污迹了，你也没有清除，所以这个就是我刚才所说的这个淤积的这个地方。所以你没有清理的角落还有累积着其实负面的频率，所以呢，这些其实都影响着我们的财运哦。其实什么盐最适合使用呢？因为我时常都会用这个粉红色的喜马拉雅盐。这个粉红色喜马拉雅盐可以用来食用吗？不能的，这个我们食用跟我们的用的那种煮饭的盐是不一样的。这个呢，就是专门可以吸收我们的那个负能量，所以它是有一个很好的吸收负能量。记得不要使用哦。对。然后如果你们的家没有这个喜马拉雅盐，其实也没关系，其实用粗盐也是可以的，粗盐海盐都可以的。而为什么我们要把盐放进冰箱呢？因为其实这个呢，就像你在冰箱里面呢，你设下一个能量的结界，因为它会吸收、转化，甚至呢，它会反挡那些阻碍你财富的能量。所以，因为呢，它含有天然的矿物，对吗？然后最重要就是这个盐呢，它频率高，它的能量稳定，特别适合做这个能量的仪式，所以我们就是用这个。现在我们将会一步步教你完整的招财仪式。第一个步骤呢，就是要准备这一撮的小盐，放在这个透明的小玻璃杯，我们今天已经放了。然后呢，第二步就是要将盐倒在你的左手的掌心。为什么是左手呢？因为左手呢，它就是接收能量的这个手。接受能量，左手是这个手，所以当我们用左手握住盐的时候，就是在启动盐的接收能力。我现在放线OK 好，然后现在呢，你就将左手轻轻的放在心轮的位置，这是我们的胸口中间，深呼吸3次，然后呢，对自己说出你的意图。我允许自己拥有丰盛，我相信宇宙会供应我所有的需求，财富源源不绝地流向我，
我是金钱能量的磁铁，我值得拥有美好的一切。步骤4就是慢慢将盐放进冰箱最上层的角落，一边放一边心中默念你的财富愿望，同时感谢盐，让你守护这个丰盛的空间。第5个步骤呢，就是每1个星期或者是每2个星期呢，都要更换一次盐哦。而且呢，每次更换盐的时候呢，你要再一次对盐说出你的感恩，还有你的意图。那个意图呢，就照着我们像刚才所教的意图就行了。所以你记得要收藏这个影片，因为你可以再重复的观看哦。那个意图可以是我要成为百万富翁吗？其实也行的，你要有什么的意图都可以，因为宇宙就是无限的。然后呢，既然盐的能量那么强大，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呢，要如何运用盐的能量呢？因为虽然可以放在冰箱，其实还有很多日常生活的方法。而第1个方法呢，可以就是用盐水拖地。这个盐水拖地呢，我们可以每个星期做1次，而最好就是在星期5。然后呢，用温水加1匙的盐来拖地，然后边拖地呢，你就要想象你正在清除你家中的匮乏、不顺，还有清除所有的负能量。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也可以用盐来擦那个门窗的边缘。是怎么用盐擦边缘呢？我们可以将这个盐放进水，然后用喷雾剂来喷。就好像你喷在你的玻璃窗这样因为呢，你把盐水擦拭进门、窗框这样的地方，你就可以设下你的能量结界，阻挡负能量进入你的生活。我们也可以偶尔去海边走走大自然中的盐水，好像海水是最天然的能量清理场，让海浪的声音与盐气为你洗去所有的压力。对呀，这是我们这个时常都有做的，因为我们都住蛮靠近海边的，所以我们都时常就是觉得压力的时候呢，都会去海边走走，洗涤那个身心灵。如果大家喜欢可以在下面留言，我们下次可以带大家去海边看看。也是可以哦。最后呢，我们会带回大家一起做这个心轮的冥想，这是很有效的这个调频的调整法。记得大家要收藏影片，每星期呢可以照着这个冥想来做因为其实真的是很有效的。现在呢，请大家把喜马拉雅盐拨在你的左手。如果你们没有喜马拉雅盐呢，你们用粗盐、海盐其实都可以。然后左手呢放在你的心轮前，右手呢放在左手上。闭上眼睛，跟着我说：我是值得拥有丰盛的人。财富爱我，我也爱财富。我允许财富用最轻松的方式来找我。我的冰箱守护着我家的财运。一撮盐转化了我整个能量场。我感谢这份神奇的魔法正在发生。深呼吸，让这些话语进入你的潜意识。你正在成为那个自然吸引财富的人。如果你觉得这个盐的招财方法让你获得启发，记得要按赞、分享这部影片给更多的人来接收到这份来自宇宙的财富密码。也记得要订阅，还按小铃铛哦。你将每周呢都收到一剂能量魔法，让你成为自己财富、疗愈、成长的创造者。也欢迎你参加我们的5天爱自己疗愈旅程，学习如何转化能量，活出真正丰盛的自己。连接呢我们会放在下方，以报这个免费的课程哦。你值得被爱，也值得丰盛哦。我们下星期见，拜。